现在5点了，你看这太阳还这么毒。200张冰棍，看这边上都是像结冰嘞。哎，呀，大卫生啊来了。还接着太热了。帮忙忙来了。是啊。看这俩卫生啊，没白听，知道心疼意义了。放暑假了，刚休息一会儿，我说过来帮看。是呗。还是以学弟为主，知道了呗？学弟完了可以下来，要不光在家里待着，对也不好，是的。下来转一下。学弟一会儿，晚会儿。慢慢，现在不用了，你这会儿吃啥叫一给只叫一副给炸一个个。不用。这会儿给我卖吧。哎，卖的该卖的卖，该吃的吃，知道了呗？想吃啥说啊，想给你炸。光吃咱都这俩卫生啊，你看一个比一个帅，俺这俩卫生啊，这出去有面儿呗。一方一个，我站中间呢。跟俩保镖似的，一个。俩卫生炸的烟头。俩卫生来了，看老母激动的，先炸点吃。对，炸点吃给去，别来了，那空手走啊。就出来转一圈，还得炸点儿。那必须，那叫空来了，那叫空爽，是的，吃的，喝的。俺外甥一天到晚在家里光消费。对呀。这抽个空都来这给姨帮忙嘞。抽空出来转一圈，说去这还姨摊上的吧？这摊上完，这没事，帮忙不帮忙这摊上完。主要是俺这外甥惦记姨嘞，心里想姨嘞，姨都特别高兴，知道了呗？以后没事，你俩小子给他一会儿在摊帮忙嘞啊，到时候给你开工资了。不光让给吃，还是给你零花钱。可不用。到时候也根据俺这啥啊，干活多少，要不干1个小时，1个小时10块钱这呗。目前咱这小时工资是1个小时10块钱，不得了，俺俩捞1个小时15。涨高点。人人平等。不是俺一视同仁。我累这。来的，帮忙不帮忙，想吃啥关系？一会儿说点炸啊。现在这忙也没帮，要给炸吃。还没给着帮忙还。这主要是刚出摊还没上去嘞，一会儿上去了1路多了。一会儿俺俩该称担的称担，该给人家拿牙签儿，不是拿这个牙签的这个签儿啊。该擦了擦，给你安排好了啊！一会儿忙了，你都开始干啊！以后把俺俩说，俺俩替你炸。对。学呗，再说说，你学呗。学。这一会儿俺俩往这站，就看像那回事呗嘞。先示范一下，往这站站。跟拿票，跟拿玩我拿这漏井是呗？不知道。到北了，我这是整票拿票。哎，对，先示范一下，哎，对。这个啥的，是不加加辣呗？对。加不加辣啊？到位了，称担倒进去。倒完之后再称这个担。哎，对。一勺就称这个好了。还得拿着掐
钱了，接收线啊，接收线。对。越都是自由的，好。那以后了，我要是有事了，我可以在家了，俩外甥都把我替来的。好。这么热天得歇会儿。嗯。哎，我在这看到这俩外甥了，从心里一人都高兴哎。你不给你炸那个了，快吃吧。嗯。拿去了外边。嗯。